我是如你介绍，就是去慈云寺认识的嘛。在慈云寺如林就在那里发书嘛，我对这种书籍也有兴趣，然后在哪，然后就参加了那个6月2号和3号那个导师的演讲，啊，就是因为我刚好就是在那个彰化，我就是抽到唯一一张5000块导师的那个演讲的幸运儿，哇！我想说我能够抽到，其实我的。这几年的运气都不好，但是会抽到那一张，就想是我认真发书的成绩，因为我半年就已经半年了，半年就差不多发700本的书了，我想是应该认真发书的关系嘛，不到半年啦，就算应该是4、5个月就发了700本，我个人发的而已。我想说，应该是我很认真在发书的成果，然后就带我自己上去参加导师的演讲。演讲完觉得哦，能量满满。我想说啊，我这回发愿哈，你回来发愿要接引40个人到台北，就是听不是到那个桃园听导师的演讲。啊，结果因为其实我的姐妹和亲人应该可以20几个人了。我在预估了，可是因为我要跟他们分享的时候，因为全部都是一贯道，他们没办法接受，他们认为说这好像背了那个道义，没办法接受。所以既然这样，我又在对外这样子哈分享，哇，大部分人都说不同道没办法。我说我们这个不是道，我们这是正能量，可是大家都没办法接受。结果我情绪一直低落嘛，我能量渐渐低，可是我做心法也没有用啊，拉不上来。我每天也会去发书，但是能量越来越低，发的书越发越少。结果到最后的时候，我就去跟刘颖说，他改说叫我改个发愿，然后我就改发愿嘛，我就说啊，干脆就是印书嘛，印书就一百本的超级生命密码，我就说。我就发愿一百本的超级生命码，还有担任那个中彰投地区的志工。结果我要印这个书的时候，我就去那个就泼上。其实我是要询问，我是要询问说我要注印这个超级生命密码100本，应该要汇到哪边去？不小心泼到我们杨家族群去了，都被我妈妈知道了，她就。我去看我妈的时候，就被念了。你家己欠长呢都，啊！你钱乌白开乌白呀，啊！你是咧创啥呢？是信啥搞？信到这袂着安尼？咱别人咧信，你信一下搞，你信去拜拜一下就好啊！你干嘛着搁安尼？哦，开一大堆的钱，然后搁要做人去佚佗，去听演讲，什么有诶无？你钱遐侪，你钱开无路咧。然后我就叫我说，你后摆拢袂使参加，你即马搁参加，你就是不好。包括一贯都赶快，你拢袂使甲我去啊！因为之前在一贯道，我也捐了不少的钱，可是就是说，好像我就是说，好像。运气啊，其实一直直下落，因为可能是没有积功德的关系，我没有在布施嘛。虽然是只有印善书什么的，好像不够嘛，那个外公做的不够。你虽然是几十万，可是外公不够啊，你只有这样捐钱而已，外公做的不够啊，所以就是好像运势不好。可是就这样。我就听我妈说，我妈超生气的，因为她有高血压。我就说好啦，听你的话了，我都不要参加了吼。我就耐心的跟她说，好啦，我卖去啦，我卖去啦，我全部都卖去。结果我那个就是印善书那个泼到，不小心泼到我们杨氏族群吼，又被我姐妹去跟我老妈说了，我老妈就一直念，一直念。甲你讲拢讲袂听，你是要甲我气死哦？你拢袂使甲我气啊！然后其实哦，最后我就做心法的时候，我就跟太阳公公说，请太阳公公
帮帮我，给予我能量，因为我真的很想在沙玛这一块修炼，可是我又不能违背我母亲，这样子又很不孝啊！请太阳公公赐我能量，让我母亲能够答应我在沙玛这样子修行。结果真的下午再去看我母亲的时候，我母亲在说的时候，我本来以前就会。说几句话就会好像拉倒了，你知道吗？就会生气走人了，就会大小声。可是那回，我真的是耐心的跟母亲说话，但是我很耐心的跟父母说话，说其实这两年这两年我这样子好像浑浑噩噩、渺渺茫茫，其实这样子就是有魂无体，就像稻草人这样子过，已经过了2、3年，你知道吗？你不，难道不知道吗？我跌跌撞撞的身体到处都是伤痕累累。哇，你这两年安尼弄到规身躯拢全伤了了，你敢毋知？有魂无体，敢若稻草人，你敢毋知？啊，今日我的魂魄是安怎会转来？这拢是太阳神的老师甲我救的，你知道？伊将我的魂魄救转来，我只有法度通像即么健康伫咧遮，你敢毋知？那知影太感恩嘞，你知无？我今日的应这这主这，就是要希望讲大家会当像我安尼，得到健康，得到好利，莫安尼有感恩的心。啊，我嘛是咧感恩这太阳圣德导师，给我的恩泽。啊，咱要哪会使讲？哦，这个太阳圣德导师，伊安尼甲我救了后，我哪会恁单好回救了后，就甲放掉，安尼敢对？然后我妈想想，哎，好像也不错，但是恁老师是在干啥？恁 老师到底是干啥？阮导师教我讲爱友好父母啊，伊讲友好父母，大家都嘛安尼讲。但是阮妈妈讲爱真心的友好啊，爱秒秒感恩啊，感恩每一身边的每一个项的代志啊，每一工拢爱知影感恩啊，毋是嘴讲讲的就好啊。结果我妈最后停一停，我妈妈讲，哎，恁老师刚好讲叫你着爱捐钱，啥物做有诶无诶，爱找啥？我讲无啊，这是我家己出自我诚心的啊，因为我认为讲，我伫即个所在，互老师。将我的灵魂救倒来，救我这条性命。啊，我一个花花的心尔，我希望大家嘛有这个福气啊。啊，所以我从这讲要关注啊，还是我讲要救助，要做一挂人去听迄个演讲啊。这都是一个开的心嘛。啊，咱大本来就爱安尼啊，咱卖讲家你好就好啊。我希望大家拢会当好啊，安尼大家社会更加好啊，安尼毋是真好？然后我妈妈在讲，好啦，既然安尼吼，你要去你就去啦，但是你莫叫我去参加就好啊。本来我是说，啊，我安尼啦，12月22号的时候，我带你来分享，我会听看下你就知。没，你去就好啊，我会使同意你去，但是你莫叫我去参加。但是我觉得这样子就已经足够了，我很感恩。感恩太阳公公的帮忙，但是我想说，我如果过一阵子，我再好好的把我自己调整一下，让我的生活境更能顺的话，我想明年有机会，我母亲会参加。感恩你，感恩太阳公公，感恩所有一切。